经，或许还是希望说我们大家一起读这样。只有我在读，好像比较奇怪哦，大家一起读会收获会比较多。那么我们已经不必再多说多语的话，就直接进入那个经文啊。那38章以后就进入德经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之前是道经，这样进入德经。那么43章这里至柔章。那什么是至柔呢？原来是没有章名嘛，后来的人，为了使读者更容易了解，所以就把它分出来。这一段重点在讲至柔，这样好让后来的人比较容易理解呢。那么古文呢？我们知道古文是没有逗点，没有句点，就连续一直下去。所以在读古文的时候，我们讲离经变字，才能够把它分段出来。但是现在有西洋的那个逗点、句点，把它分出来，就比较好读。那么我们的浅显就把它分出这一章叫至柔章。那么我们看看经文怎么讲：天下之至柔，持聘天下之至坚。无有入无间，吾是以知无为之有益，不言之教，无为之义，天下悉习之。这个至柔章，你有看懂吗？天下之至柔，持聘天下之至坚。这样好理解吗？谁可以理解这段话？我们讲老子的文学都是建立在天地之间那么人的修行、人的处事，它要跟天地之行为一样。大致上，老子的文化、老子的哲学都建立在这个基础上。所以说，天下之至柔，持聘天下之至坚。那么这句话应该如何理解？天下之至柔，应该怎么理解它？谁能够说？用实体还是用？天下之至柔，应该怎么解释？持聘天下之至坚。那这段怎么解释？这样。如果是猜谜语的话，我会猜水。对呀。猜水。水最柔啊。因为如果猜谜语，用谜语。至柔持聘天下之至坚。你觉得应该怎么翻译它？翻译哦。你如果应该如何翻译它？因为它两个字至柔跟至坚呢。应该怎么翻译？因为它又不是谜语。对呀，你怎么翻译它？我们上一章有读到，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那我就是说，道生万物，这样可以吗？道生一嘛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所以说，简单的说就道生万物。那么道天下之至柔，天下也是道那么道可以生育天地道可以生育天地那么道是虚，充而用之。我们上次讲充而用之，道充而用。道充而用。那么道体是虚空的，
它能够生育天地，空生万物哦。那么世间的东西，天下之世间的东西，也是道所生育出来的哦。这样可以理解吗？这样你觉得老子的哲学文化有困难吗？没有困难，真的没有困难，只是在当时的用词用句哦，离我们很远哦。只要把它的用词用句把它打开来，其实老子的哲学并没有困难。所以说，道是虚空的，虚空的道，充是虚空哦，道充而用，所以虚空生育万物。当然，至柔跟至坚都是道所孕育出来的，哎，没有困难嘛。所以那个道怎么解释？真空就生妙有，用佛家的用词，真空就生妙有，那个没有办法解释。好，持遍天下是至坚，无有入无间。哎，无有又入无间，那怎么解释呢？无有入无间。真仔，你如何解释？因那佛嘞，就深入在整个世界当中，整个万物当中融入在这边。有道理，你再讲一次。啊。利用这个。有道理啊。没有，然后生就是充满在。你随讲随袂记哩啊。就因为直接问就直接答啊，然后想一下忘记了。对啊，渗入与天地万物之间。好，如果这边有一个罐子锁起来的罐子，好，玻璃罐，塑胶罐，内底含香球仔酱的，好，会当滴水的。我即摆水倒掉，我拿手机放在内底，搁锁开，我拍手机会亮无？即摆会亮嘛？无有怎么可以入无间呢？怎么可以入无间呢？它没有空间呢。这个罐子是空的，没有错，锁起来，水都袂入去呢。我手机来放在内底，会解无？为什么可以进去？直播啊！那么老师在2500年前，他就知道直播吗？无有入无间啊，能够进入无间，无有持波是无有呢，他能够入无间指挥事情，怪兽底下操作，会当指挥，无有入无间呢。那2500年前为什么老子会知道？因为天地生育万物，道生万物，那本来就是无形嘛，无形它就可以生育万物啊，又可以长养万物啊，又可以运行天地啊，运行天地谁推它的？有人推它吗？没有啊。太阳系，太阳不会动，它会发亮。你们要绕着我，不然你们看不到太阳，没有光线。所以9大行星都要绕着太阳走，谁定的？它为什么会转？为什么会绕着会发光的太阳转？太阳不发光，它会转吗？行星会转吗？谁定的？妙。妙有，所以无有可以入无间，直播嘛是无有，没有有，但是可以入无间，所以手机可以在锁起来，拍电话有亮，无有入无间啊。那么老子在2500年前，他为什么知道这些事情？因为他能够让世界的人能够推崇他，并不是没有道理。所以老子的文化哦，他会讲一些天地的道理，他讲一些人的道理，配合天地。你看整个《道德经》的那个章文，他的章文是这样做，举天地之力的例子，在讲人世应该怎么修行。大概整个《道德经》都是这样做。吾是以知无为之有益，所以说这是无为的利益。天地无为哦，道体无为哦，道体虚空无为哦，但是它有利益的。无生有，无为的法，这叫做无为法。
它太阳只会发光发亮，九大行星都跟着它转。所以咱点了讲中庸14章呀。然后孔子说，叫做，素隐形怪，很朴素，隐居起来，行为很怪异，这样我不会。君子依乎中庸修行，半途而废掉不修了，我也不会这样做。但是唯有圣人允顿世不限，允起来，虽然有大智慧而不后悔，唯有圣人能够。孔子讲的是入世法，为什么他现在讲说一个圣人顿世不限，遁到深山里面的，遁到城市里面的，没有人认识他。虽然圣人有大智慧，但他不会后悔人家都不认识他。唯有圣人能够，这什么道理？因为圣人一个佛来到这里下生，这个地方就安定，这个地方就太平。所以《金刚经》的第1章，佛入舍卫城，其始，于其城中次第其意，还至本处，所以佛喜足矣，不坐而坐。入舍卫城，其始回来坐下来，长老须菩提把他请法。为什么？长老须菩提看到不做入舍卫城回来，舍卫城的负面就解决了，清起来，不是用说法，它那个力量就好像太阳的力量把光明照亮。那是佛的力量，所以大弟子须菩提就给他请法，那个就是无为的利益，无为之有益。所以道体虚空，生育万物，长养万物，运行天地，无为之有益。所以佛就好像是太阳一样，入舍卫城，没有讲经，没有说话，托钵回来坐下来，舍卫城就发光发亮，负面就解除。负面解除的话，就较无什么会，较无什么差啦啦、土匪啦、冤家啦、山崩地裂啦、大风台啦，就解除。就是佛的那个力量。所以说，圣人虽然顿世不限，有大智慧，他不会后悔，唯有圣人能够。孔子讲的是入世法，圣人为什么顿世不限、不后悔？好像跟他的那个原则有点不一样，但是为什么孔子会这样讲？就圣人无为的力量，无为之有益。所以接下来说，夫妇之语可以喻之焉。翁仔某、戆翁仔某会当知影的代志，虽然这些圣人亦有所不知的事情，但是这就是讲迄个妙道。夫妇之语可以喻之焉，举其圣人亦有所不知。迄就是咧讲这个妙道，一个圣人来遮住世，这个所在就是安定啊。那就是这样，所以圣人跟那个道体它是一体的。圣人的程度有办法跟道体一样，跟天地的德一样。那个是修行力所跟符合天地之德相同的德。所以圣人，人得一以圣，天得一以亲，地得一以灵。所以侯王得一，天下正。侯王得一休息，也国家会安定，那是一的力量画出来的。所以孔子讲：“普善为器，普散出去，能够胜于天地。侯王得一，当然天下正。所以这句无为之有益。所以说，不言之教，无为之义，天下须及之。天下人真少人了解这个代志。真少人我都安尼做。到老子出函谷关，不知去向。到东汉有出一本书叫做《画胡经》。
什么叫化无经？就是老子一路去啊，老子出函谷关之后，就到印度。老子徛独角千古嘛，伊角力嘛，进入西域化，就是把伊的文化传入胡人，就是印度迄边呀。所以印度啊，看到牛圣牛，咱车会先无贵，因为迄只圣牛是老子咧骑。所以东汉有一本册叫做《画胡经》，叫即马咱10几年前有一本册叫做《天堂游记》。天堂游记就讲去迄个孪生去先互带去见东华木东老子。哦，老子就讲啊，伊讲伊一气化三清，一气化三清什么意思？什么就是讲老子一气嘛，那么转生释迦牟尼佛，转生耶稣基督，转生穆罕默德，所以一气化三清。所以这个《化胡经》内底有讲到，伊讲就是老子去出世释迦牟尼佛，所以东汉的时阵出这本册，证实真个。厉害啊！迄阵仔人就知影，老子去出世释迦牟尼佛，《化胡经》。所以印度人看到如来庭内无心鬼圣女老子的脚力。这个厉害，好，不言之教，无为之义啊！天下熙理之经究然我都达到。但是我们今天有求道得道，但是这个力量要渗化出来，要孕育出来。如何孕育？然后我们儒家修的是格物。老子他不是出世法，也不是入世法，但他有天地的哲理。因为时常跟老子的那个思想印在一起，你会有老子的感觉。默默当中你就变化气质。我们再看44章。民以生，孰轻？生以祸，孰多？得以亡，孰病？是故甚爱必大备，多藏必后亡。知足不辱，知止不殆，可以长久。这什么意思？这一章名叫什么？知止笔记的哦。好，所以我们刚才讲的，老子会讲那个天地的状况，然后再讲我们做人的状况，没有错哦。所以说老子的那个他的那个哲学是这样子，讲一些天地的状况，再讲人的状况，人的状况有没有配合天地？所以说，人民与生孰轻？命牛甲这个肉体都是较重要。名誉跟肉体哪一个重要？孰轻嘛？哪一个重要？名誉比较重要，身体比较不重要。啊？肉体比较重要。打起来！名跟身都重要。名跟身都重要，但是名可以万古流芳呢，肉体不行呢。肉体都生下去啊。好，所以说名与身孰轻？那当然是名比较重要嘛。孔子走了，可是万古都留有孔子的圣名。盖一个孔子像，全世界都知影东方有一个孔子，西方有亚里士多德。所以西元5世纪，东方出2个圣人，西方也出2个圣人。东方的圣人就是孔子跟孟子，
西方出一个什么柏拉图跟亚里士多德，赶快啊，都在公元5世纪产生的。西方有两个圣人，东方嘛有两个圣人，所以圣人的命拢老咧，身躯生虫，拍骨头也无呀，休气也无呀，发福气，哪一个重要？面比较重要。那么面比较重要，面跟我们的灵体有关系啊。灵魂漂亮，你的面就会出来。那是补身躯咧，补用，嘛是爱死去，嘛是爱换去。早晚年啦。但是伫迄阵仔的人，他往往看到的是身体。我有迄落皇宫通过，我爱有汽车通开，我爱有冷气通吹，所以大部分的人他会为了这个身体在努力。所以说，修行人的那个重点跟凡人的那个重点不一样。修行人的重点，他会考虑到说，我的灵魂哪里去了？我灵魂美丽吗？但是世俗人他没有这样想，他会想说，我住的有美丽吗？我这个身体穿的有漂亮吗？我口袋摸下去有新台币吗？他考虑的是这样。他两个人的重点不一样。我们说圣凡兼修，圣要做，凡也要做。但是一般人修福的人，他不是修，他是享福的人，他没有享福。他的理想就有建立在我这个肉体，我要穿得很漂亮，我的车要做得很漂亮，我住得很漂亮。他的理想建立在这里哦，他不是建立在灵哦，不是建立在他的灵魂里面漂亮，所以他两个理想都不一样。当然，他将来的崛起也不一样，因为灵可以长存，肉体不能长存。对，灵魂能长存，肉体不能长存。所以你有看到，我们这边讲一个比较不好听，你看人迄个开电动，开唔是电动，开马达的，好，你看介好，收入介好啊，但是后壁咧，有大把火无？无啦，拢歹火，细把火。对啦，拢前手接后手扛。你看伊后台看好，假使说它的之前的那个土很厚，做一台，我你做两台挡得了，当阮一台后壁就无后壁就无好买。地嘛同款啊，人讲地倒来来，啊对对对。过后台，即句话是这样讲。真假的？真的啊，地倒来来，趁钱袂过后台。地倒来来，趁钱袂过后台。哎是啊，是啊，台语。所以说，灵跟身，灵也代表有灵魂在里面的，哪一个比较重要？身与后哪一个比较重要？身跟后哪一个重要？后就是财产，身体跟财产哪一个重要？身身体比较重要的哦。对。财产不要好一点那个。对啊。没有身体怎么有财产？好，所以身体比较重要。那财产，莫别爱这边再挑起来。起码有一句话叫做什么？人在天堂，钱在银行，钱在银行，人在天堂，这是变势。好，所以老子的举例很漂亮。德与王孰病？德跟王哪一个重要？得到长荣海运新力储，这摆资产偌济啦？4600亿，这摆资产4600亿。50岁的时候有一艘他自己属于他自己的船，50岁而已。70年，民国70年，在纽约有一个孔孟圣道院要建筑，1000万，伊做1000万，敢怎无办法呢？去到送到6000年啊，台湾袂使，
这你要去这个纯梦社办，这怎么你出去啊？别人标成功率的，不行，一半而已，袂使互弄出。他别人要成功了业了，没有机会。即摆资产4600亿呢。新台币很重要，很好，还好它还会修补呢。为宋朝人做员外，老师去也画的，哦，老师不是说你要爱啥，我爱茶，即领加西糖开砍起来，茶安尼，安尼好，互你，袈裟丢上去，飞，把伊的霜砍起来，好啊，你讲好个，大家拢听着，加西甲霜砍起来。落去做树啊，起苗啊，不是迄个员外呢。所以较早报时茶去有家厝，建立无量功德呢，建立三宝殿呢，树啊青色呢，所以你到长隆海运呢船青色，伊个飞机青色，所以水会铺木嘛，伊边报时木材，所以伊个船啊会铺开。木会生火嘛，所以伊飞机会飞嘛。4600亿呢，而已啦，没有这么而已。所以生与祸，谁哪一个重要？生比较重要。哦，有身体好说嘛，才不会说钱在银行，人在天堂。德与亡孰病？德跟亡哪一个重要？当然是德比较重要啊。哦。那王什么都没有了，老子先生，你讲这个不是很简单吗？没有错啊，很简单啊，但是有时候没有点档，往往是糊里糊涂。是故，圣爱必大会。比如，圣爱必大会是什么？大会是什么？大会是什么？开盖贼了。圣爱是什么？超过你的欲望，超过欲望。比如说，我现在要买一栋楼房，可是我的新台币只有一点点，那你就要很努力，很努力加班啊，很努力设计啊，如何才有新台币啊？那么就要开盖这，因为有很大的爱，就要花很大的新台币。圣爱必大会哦。你如果没有新台币呢，我也不爱呢，所以知足不住嘛，知足不住嘛，知止不殆，知止，卖无好，卖无啊，我就到这一楼啊，换，我更欢喜啊，我后壁拢凊彩啊，你住楼上后壁袂晓凊彩物啊，我是。咱无新台币啦，就要自求多福。我换房就好了，路嘛袂晓换，我就计欢喜就好啊。所以知足不殆，知足不住，知止不殆，可以长久呢。我理吗？我的德性就跟天地一样啊，那天地也是很无聊啊。太阳出来，晚上下去，白天又出来，晚上又下去。白天又出来，晚上又下去，白天又出来，晚上又天地也没有无聊，天地比我们更无聊，但它什么都有，什么都有啊，对不对？没有我天地也没有人类，也没有万物啊。我虽然很无聊，可是我什么都有。天有天公啊，地有地母呢，是不是这样呢？所以说老子的思想。就是没有困难，就是很简单，教我们当圣人。那等下是那个事故是什么意思？事故圣爱必大会，所以讲吼，爱盖大，开嘛盖大。所以爱盖济，肯定嘛爱开盖大。那是要多长必厚。多长必厚啊。多长就是多长是安怎讲？我欠介济，我嘛有黄金呢，我嘛有新台币，
我嘛有送，我嘛有送。我知红米金。嘿嘿嘿，伊就计济财产，你囤足济财产的，比好王，好王就啥？你有法死啊艰苦的。你不相信吗？为什么跟我姓甘苦？我喜欢看八字。有一天有一个道亲小姐，我说你为什么没有喜肾？你应该要喜肾。她吓一跳，哇，中医师嘛跟我讲的，中医师讲伊爱喜肾，但是调理他的药之后就没有喜肾，所以说你因为修行，还有用中医调理，所以看起来没有喜肾的感觉。即摆这个线吼，还有一个小姐道亲来，我嘛要看。你刚刚不是大西巴，你嘛爱看，应该看一下。哇，看了以后不能讲，因为伊的八字无一支好啊。我们有八字嘛，没有一字好，没有一字好就是无贵人啊。嘿，袂使讲，讲你一世人艰苦袂出运的，这种话可以讲吗？袂使讲啊，伊一世人拢无出运，这种话我们不能让他伤心啊。伊讲我过，讲我过，讲我快乐。你若讲你一世人拢袂出运，我一世人艰苦，我一世人袂出运，你看咩好了？你是害他吗？这种话就不能讲。我跟你卖讲啊，我气干呢，生气了，但是我也不能跟你讲啊。卖讲卖讲，我就走，走那又来啊，你别跟我讲我。我要怎么讲？我讲哦，你这个名利哦，有一个好处，你看人咧过中华路哦，车介济哦，有钱人咧过中华路，一点钟过会过，伊惊叫车落掉啊，伊赚介济啊，多长啊！他产很多，他赚很多，但是弄到死去嘞，无菜，无菜去吼，赚啊济钱足辛苦的呢。我咧行过来拢死边吼，所以袂使，你看，这边看嘛，这边看，这边看嘛，去走过去。但是你这款爬就有一个好处，死去就好啊，死去就好啊，世界末日哦，明天世界末日，因为你死了不会执着，为了死，灵魂还在那里，他舍不得走。所以偷公仔咧，火葬场偷公仔咧，要点火啊吼，讲棺材，紧走，要甲你烧啊，紧走，要来烧啊，还讲茶咧，讲棺材叫紧走，为什么他这样？因为他太子，他舍不得走。赶快人呢，戏都说啊，世界末日最好，反攻大陆明天最好了，共产党就来最好，因为他什么都没有啊。什么都没有的人，他看得开，尤其对修行人，他看得开。没有死就好啊，他不会怪什么。你这背就是这个好处。哦，你有够搞的。是啊，那个人听到没有三条线吗？这跟八字有什么关系？所以我懂欧肉啊，这个欧肉功力没执着。旁边有上多大哥的课。你不会执着，这个是好处嘛，不会执着。为了有钱人，因为他还执着呢。为什么他赚很多，他很辛苦赚很多，他一定很执着。死袂去，你甲点火，我唔敢走，我烧着屁股还要再紧走。真的是这样，不是死了以后他就走，不一定哦。他练健他的身体，他舍不得走。你这讲话要清楚哦。虽然讲人死去啊，你讲的迄边，无听到。你听到伊要叮当，你讲话讲袂出来，艰苦啊。所以说。多藏必后亡，也是在干过。你藏很多，你就死得很难过。放袂去嘛？老子的哲学也是很简单的。所以老子在讲一段话的时候，他往往前面会有天地的哲理在里面，他才会再比喻出来。好，我们再看45章，这一章叫什么？章名叫什么？清净章。清净啊，哈，清净章。大成若切，其用不弊；大云若冲，其用不穷；大直若绝，大巧若曲啊，大巧若拙，大辩若纳。燥甚寒，
近胜热，亲近为天下正。这两句话哦，它有两种版本，有两种版本的时候，意思是不一样的版本，所以我们大概这样看一下就好。到底哪一个版本是正确的，没有很清楚。大成若缺，什么是大成？大成是什么？为什么叫大成？大的成，最大的成就是天地。但是好像有缺哦，哇，天地生万物啊，地球上有海有山，海内底有鱼啊，有啥物做啥物，好像有缺哦，因为它有沙漠，它有那个雪地啊，规趟地方下雪的地方，它好像也有缺，大成若缺。所以说，有成就的人，他好像，袂使安怎，我较有成就吼，我就这挂选少的，这挂黄金的，这挂啥物？你较有成就就会使安尼嘛？袂使，爱像迄个有缺啊，所以较早古早人讲，买一领衫爱条交看。这样做有缺啊，不能表现得很圆满。你有新台币了，就表现很圆满，就很麻烦，跟天地之相不一样。所以说，有个人伫街路行，我介有钱，表现介有钱，其实迄人无钱，真的啊。往往很有钱的人，他不敢这样表现，他穿的都是白领，穿短裤，穿拖鞋，往往是这样的。一点点有钱人，他会穿西装打内裤带，但是一点点有钱人，这大概自然现象。天地是大成，好像有点缺憾，所以它有沙漠，2公升大的沙漠，它有北极圈都是海，都是冰海，其用不弊。大成若缺，但是用没有害呢，没有弊端呢，用之不尽呢。生育天地有地嘛，但是敢若有缺点，但是要用袂尽呢。用不了万年，不能用，那这个就是天地的象。大云若冲，大云就是满啊，足圆满，但是敢是空的安尼啊，冲是空。咱较早的古字吼，较早的古字有白军语，有台语，有客语，古早的字是安尼。所以咱讲地官人个冲啊，地官冲啊，冲啊是空的，有空才拢用啊。所以讲，即个冲啊是空的。所以古早的河洛文化吼，火罗人，河洛文化是中原黄河流域文化最早的地方。就是黄河落水，黄河落水就是火罗人的出生地，最早的源头。但是伫中原遐个客人甲火罗人做伙，所以长江以北、黄河以南，这是火罗人甲客人斗阵的所在。所以伊两个文化拢相像，但甲北京话就无共款咯。比如讲，公鸡，台语安怎讲？鸡公。公鸡嘛，但是台语讲鸡公嘛，鸡公嘛。客语嘛是鸡公，但国语就是公鸡。因为文化共款嘛，比如讲风台，北京话毋是讲风台呢，北京话讲台风，河洛话讲风台，客人嘛讲风台。伊文化共款，鸡卵啊，咱讲鸡卵啊，鸡卵的，但国语无鸡卵啊，北京话无鸡卵啊。因为国父建立中华民国，但是爱选国语，对吧？选国语，广东话9票，民主爱表决啊，广东话9票，北京语10票，给1票，所以咱中华民国的国语北京语。北京伫北啊，它不是中原啊。
所以伊文化甲河洛地区甲客家人无共款，所以客家文化甲河洛文化其实两个文化相像。所以讲，咱讲枪啊空的，就是伫做的时阵，枪就是空的，大云满的，敢若空的哦，天地满，好像空空的哦，天地什么都有哦，生力万物什么都有，看起来好像空空的，是在空空的是在，那么人体也是一样啊。很有学问，但感觉你是空空的，电脑还空空。原路会什么都知识爆满，空来空空啊。所以讲其用不穷，用袂尽。大云若中，足满的物件，但是敢若空的，要用都用袂尽，那么就是道体。大直若屈。大直若屈，要安怎理解？真在。啊？大直若屈，要安怎理解？伫啦的人会剩会久。这个会剩。这个人会剩会久。是吗？这个人那个像那个路没有啊，路有直啊，也有弯来弯去嘛。哦，所以叫大直若屈。我的想法系啊，大直若屈。咱顶下有读一句话叫大方无语。大方。咱顶下读一句话大方无语。大方无语就是安尼啦。做人无这个面格，但伊个人是实实正正、真公正的人，真公正的人，但是无面格。明朝对朱棣打天下的时候，因为朱棣孙仔做皇帝，朱元璋封伊的孙仔做皇帝，但是伊孙仔，伊阿姐讲正所在伫边疆遐个，伊阿姐，伊怎啊叫伊阿姐来给我杀掉？叫伊阿姐来给我杀掉。哦，惊讲伊阿姐会安怎，有一个势力出来。北京内底朱棣，我要剿灭朝中的奸臣奸臣，我要辅佐，敢若迄个陈王，周公辅佐陈王共款，所以就就这个名义，南征南下征讨，要去除文人，皇帝边仔文人，不是要去除武将，好就打入北京。打入南京，把南京占下来。一个回乡伊幕僚，一个谋臣，朱元璋、朱棣的谋臣，一个回乡，伊甲讲吼，你入城了，有一个人袂使来，叫做方孝孺，姓方，方孝孺，这是大文人，这人袂当来。好，南京城占下来，爱写诏书啊，诏书就是。诏书讲呀，来遐讲，诏书，而且诏书公告天下。但是诏书爱有道理呢。我想要做阿姐个来，会当来做接皇帝位。皇帝是是说阿接，但是哪有阿姐来接皇帝位？无道理。但是要找大文人来写。最大文人就是方孝孺，就是迄个回乡甲讲的，有一个人袂使来，就是这个人袂使来。天下的大文人，你甲抬落哦，天下文人的雄心，所以这人袂使来。你写诏书，爱叫这个人来写，人听较会好，对无？诏书，咱即嘛是民主时代，总统像算，算了。伊的纯粹我话咧，民主嘛，百姓为主嘛。我袂总统哪有代志，无代志，因为做无我干咩？伊是我请的，百姓所请的，对道理是安尼，无毋对啊。所以即摆总统你会使干咩？无代志。但是国王咧，
较早皇帝袂使，皇帝是领上天的旨，所以叫做奉天承运。我毋是你请的哦，我是上帝的囝哦。所以人命关天之秘书，天为天子，上帝的儿子，皇帝呢？我奉天承运呢，你哪使骂我？该死，欺骗我抬头。这个名正言顺，都爱请大文人方孝孺来写诏书，爱对无？爱对无？好，即摆方孝孺来啊，来我台面，请伊写诏书。喂，为什么你犯罪？讲伊犯错，讲朱棣是犯罪。哦，问伊骂伊是犯错，叛国，安怎哦，真歹听。因伊安怎？大方无偶，但是他大方有偶，有那棱角，袂使。我无要为土匪写这个诏书，哦，他骂土匪呢。你骂我土匪，3年九族，哦，要抬伊救走的。即摆方孝孺讲喏呢，就10族怎么样？嘿，加一种呢，九族了加一种是倒一种？伊的老师，伊的学生为第10族。他们方孝孺的老师甲伊的学生拢第10族，拢爱斩掉呢。要抬伊教做，伊讲就10族怎么样？哈哈，搞笑。迄叫做大方，你虽然是真公正，但是有余有角，叫迄个人假死的。迄个人毋是你老气一句话尔，气咯，迄个义气上，知道吗？有余嘛，哦。那这个是啊。太妙啊，十足太妙啊！你老师嘛牺牲的。啥物老师含名生啊，太妙嘞！咱古早种骂你字就较济啊，加起是骂3字，对无？我骂9字拢去啊，我骂10字，含名学生啊，含名老师拢去。你看安尼一句话尔，所以讲大直若屈，这伊就是无读老子一句话。爱得，但是你爱困啊，你爱委屈啊。你甲讲好就是安怎，你会死哦。但是你的心是正的。孔子毋是左右天下，伊甲来到魏国，这魏灵公带迄个某放荡，吼，安怎离开啊！离开的时阵，行着咯，行到对匡。匡地，来到匡的所在，匡是啥？匡是魏国的叛军，伊避的所在。啊，伊魏国出来，行着咯，行去匡去，张起来，张起来啊！就是讲是魏国的迄落18亮，规阵亮，蒙的，哇！孔子念着人个，啊放掉，甲孔子讲，我放你走袂使，你要答我答应我一个条件，你袂使转来魏国。孔子讲好，啊就走啊，甲子路讲，行，转来魏国，转来魏国报告，叛军是大家比。子路讲，当初毋是答应蒙米兰啊，被压胁迫的不算，被胁迫的不算。你是搞胁迫，人都搞压嘞，我有胁迫啊，所以被胁迫的事也不算。大直若屈嘛。大直若屈嘛，所以美国的忠，中国的忠有共款哦。美国的忠是忠于国家，忠于职务，迄是洋人的忠。中国人的忠是，你看是纯粹好，我有对你尽忠，忍人。但是孔子的时阵嘛，毋是安尼。孔子伊认为的是忠于百姓，照顾百姓，不是人，不是这样。孔子的思想嘛是安尼。为百姓、全体百姓的利益着想，伊的重点是伫哪只？毋是忍人。
但是方孝武这个大文人，伊的总就是忠于主人，忠于迄个朱宇，伊个孙啊。所以讲朱棣无照程序，朱棣甲讲，这是阮的家的事。伊讲你叛贼，伊讲伊叛贼。朱棣是讲我这是阮的家的事嘛，但是伊讲伊是叛贼。所以杀你九族，就10族怎么样？哦，这我一句话尔，给10族做，你看加偌济人，那就是定，但是不困，没有屈。大方有余，大方有余无改。这个宇宙在运转，天地在运转，它有子，有定哦，春夏秋冬，春夏秋冬，直直啊行，春夏秋，照四时行，照四时运转，定，但是嘛就困啊，它好像有屈，好像扔啊来，但是迄个定就是春夏秋冬无变。但是快冷，春夏秋冬，快冷，但是定。那就是人的修行，它要符合天象。但老子的哲学大概都是这样。大辩若纳，乍辩若纳，安怎解释？真仔，安怎解释？你有看到原话无？因为讲喙钝讲足厚的，足厚的人吼，讲话钝钝。你看国父吼，孙中山，喙钝薄薄，喙钝薄薄演讲家，足好讲话。你看喙钝薄薄，你就遐想，伊足好讲话。你甲伊辩论袂注意，喙钝厚厚的，这人好歹。演话就是喙钝厚厚，袂讲话较呆呆啊。你想得下。你看阿辉阿姨，还有录音了，不过伊个的啦，伊个就是。还有录音了，我给大家。没有我来讲啊，迄款人就是厚道，迄款人是厚道，嘿，但是伊较袂晓讲话啦，所以爱较大声会较听。厚道。我到伊就袂甲你陪我摸脚，安尼就是安尼啊，所以讲迄大声，理直气就壮。理直气就壮啊！所以袁伟吼，伊是理解性足好，但是看着呆呆，看来戆戆。所以尾后袂册讲是伊归出世了，迄条连续去做第17代玉皇大帝。我无落证实，但是有安尼就，遐册讲是17代玉皇大帝袁伟就是。我落掌中天呢，你讲伊戆戆吗？大变呢，伊迄个道理足清楚的，所以我落做中天玉皇大帝，17代的玉皇大帝。但是看会戆戆这样。这几句话吼，是赵胜韩，或是韩胜晋。这个地方有几个文不太一样，但是我们看下去，韩胜赵，这边写的是韩胜赵，晋胜赵，韩胜赵，反正这个地方哈，我们不要多太多的那个，因为有几个版本都不太一样。亲近为天下正，清净都是标准啦，清净最好的标准，因为天地是清净的，天地运行它是清净的。那么我们人在生活上，就好像天地在运转一样，如果保持清净，那就是最标准的。好，也很简单。大巧若拙跟我共鸣。大巧若拙。对，大巧若拙，大辩若纳，大巧若拙，这个跟连回一样。大巧的，就刚刚讲，真巧，真巧，但是看大讲，这2句话差不多。
我们能快颜回地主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我们看46章。这一章的章名叫什么？知足。好，天下有道，却卓玛以愤；天下无道，戎马生于郊。或莫大于不知足，就莫大于易得。故知足之足，常足矣。天下有道，天下无道的时阵，却卓玛以愤。卓玛以愤是什么？卓玛是什么？你们卓玛是什么？招会上面用来战争的吧？哦，战马，阵备，阵备就是上优秀的哦。战马能跑，啊又很壮。天下有道的时候，天下太平，无战争。但是这些战马要干什么？战马就拖棍啦，去出去落远的猎采，啊拖粪车去做肥料。有道是安尼嘛？阵备拖棍啊，阵备来拖棍啊，用阵备来拖菜顿来，来拖车啊，做农事。迄是天下有道的时阵。天下无道的时阵，天下无道，戎马生于郊。正马就爱生对，正马若要生母马，母的马啊，若要生时要生伫郊区，生伫郊外，战。天下无道，兵荒马乱，所以战马它生产都在郊外生产，进到的生到的。这个更好吃啊！或莫大于不知足，所以讲在天下无道的时候，最大的祸端是不知足，或莫大于不知足。有的人要占人的土地嘛，就会战争嘛，你无知足。还有人的欲望也是不知足，欲望啊，有财啦，有财精生啦，有创啥啦，有性啦，有大啦，那个就是欲望。欲望来的时候，会引起什么气？不好的气。戾气，因为人有很多种欲望。台湾的经济不是，外汇存底这个连苗，到当时开始栽落，73年开始大家乐开始，全台湾的人拢算大家乐，做是做袂落去，迄就是叫欲望。欲望出来前，规个台湾头算到台湾尾，大家拢咧算，安尼变怎？迄个无好的气就走出来，经济就栽落去。这个就是这样，不知足，所以罪莫大于可欲。我想要几箍银仔，一个数字算，我会当好嘢，我就会当安怎？所以罪莫大于不知足，罪莫大于可欲，有迄个欲望。所以台湾的经济奇迹到70几年前，大家乐开始就栽了，一直栽，到最后无咧栽。等到大了较早食无好，穿无好，住无好，但是伊的福报无消，福报袂像台湾咧消较紧，所以慢慢就爬起来，才换台湾慢慢栽。或莫大于不知足，讲意思。就莫大于易得，讲意思。故知足之足，常足矣。这个道理也没有很深啊。常常知足，你就常足，常足就是最幸福的。弯脚，我拢改弯脚。
就是幸福的人。你定定无教，就是无幸福的人。无教的，无教你要认真，你定定无教，你就是歹命。好命啊，我有教，好命。所以讲，天赐颜回一定金，毋是啥啦，自讲要走颜回山，一箪食一瓢饮，入肉相，其乐无穷。啊，颜回看伊足可怜的，一张金仔，啊等咧门口要扣，伊扣下。我讲，什么不负命穷人，天不负命穷人，等到出去。因为满足嘛，伊住伫破巷仔内底，嘿，但是伊计满足啊，所以颜回一张金仔，啊放喺门口的，我等落出来啊，讲天不负命穷人。嘿，所以有个人徛到颜回，徛要过颜回门口，巷仔口，我落车甲职工就足徛，灭个人，颜回也算呢。为伊个巷仔口、巷路口遐经过，徛要过，下来职工才徛，那就是伊个德性。所以说，知足的人是最幸福的人。颜回讲，知足就是上幸福。好，我们看是还有吗？有。47章。不出户，知天下；不癸酉，见天道。其出弥远，其知弥少。是以圣人不省而知，不见而明，不为而成。明是明白的明，与古早中的时候的用词不一样。明白意思是讲，不出户，知天下。我毋免户是大门，我毋免出大门，我就知影天下。不癸酉，见天道。酉是啥物？窗仔门。户是大门，酉是窗门。所以较早窗仔门，一片脱，一片撒出去，啊，一个棍仔拄咧。我免为窗门看天时，我就知影天道，天时到底。其出弥远，其低弥少，其知弥远，其知弥少。我伫厝内拢总知，但是我若行出去，啥物拢毋知。真在，安尼要解释，要安怎翻译？其出弥远，其低弥少。这有牵涉到心法。格物致知。这是儒家的心法。格物就能致知。格什么物？贪嗔痴爱。贪嗔痴爱关立而后，我袂知。我都无障碍啊，我脑袋都无障碍啊，无遐乌云甲我牵咧，我会知影。佛教讲了，真空，它就能生妙有。我就是说呢，真空以后，所以等下打坐打禅，静，不要胡思乱想，看。你问啥物都知影。但儒法是讲格物就能致知，这样知道吗？
所以朱熹贤人，儒家的大学篇有10篇，格物篇跟致知篇两篇去由秦始皇会啊烧掉的，所以从此以后中国没有出征，因两个新法去由秦火烧掉，没有出征。咱吕祖师你就来补数，对吧？格物是革除咱的贪嗔痴爱细行，革除，真知着之则变，良知良人，那良知有造成。那么朱熹在补述格物致知的时候是什么？专注，一直研究，啊，会当豁达，但是安尼对，敢对敢唔对？为什么？我是细菌博士，地震的代志你知影？上太空的博士，伊细菌的代志嘛唔知影？分类，但是我做这个问较早安怎知影？为什么会这样？格物致知啊！我有一个人弟，生理，伊看着我厝安怎，拢知影，我就真好奇，我问伊一个我唔知影的代志，因为有一本书是考道的书，我知影这是考道的书，有一个老师摕来一读，我介绍哦，因为我册架也咧家己册，什么册会晓，什么册袂晓，我一看知影。过2天晓了，第2天，成功商学有一个老师来点，我这读册，陈老师，这册好，伊总跳迄边啊，也有收用，安尼用海头，我讲无好，用海头，无用嘿，用电脑嘿，较强哦，较强，较强厉害哦，较强伊会吐，所以这本册我拄喺面头就是跳迄边啊，气场足无好。好，即摆我咧讲互一个人听，迄本册也有，因为迄本册拢做人批斗。佛法吼，袂使讲唔对，讲唔对的时阵吼，误导众生，对人会命。所以咱来辩论，辩书你爱切法主张，按佛法切法主张，就伊的皈依师父安尼讨论的。你若真正是善知见，恁就去因搭牌讲，老师你讲安唔对，是毋是安尼？毋是嘛，出册甲因老师辩论，甲因老师咧迄个叫拍枪，这样可以吗？斗争性足强，不对。咱一看不对，但是陈老师跳去边啊，负面很强。一个少年仔，迄本册也有，我早人摕了，但是偶有人过摕，我怎去册机啊笔补一本，摕互伊，伊即摆摕来弹掉，弹叫我咧害掉，当滚咧涂骹滚，足艰苦的，你爱叫救护车无？袂讲话。你讲话，都拖甲咧滚人，足艰苦，敢若去互迄落医院扶退电着啊，惊要死去啊！艰苦甲阮袂讲话，爱叫救护车无？无咧，足艰苦啊！哪会安尼？这代志我对拄着第2届，10年前一届我一届，无共人。即马迄个会通迄个小姐，讲有一个少年安怎，我摕笑看，摕弹着，敢若叫电着遐死。为什么啊？伊马上甲我讲咧，迄个人是毋是生做斯文，生做阿壮？对，伊就生做安尼。他怎么会知道？我甲讲，迄个人摕车弹代表电就遐死。伊讲迄个人是毋是生做阿壮？他怎么会知道？他为什么会知道？问题是他不会知道。我这样讲，他马上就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伊讲伊前世嘛是一个修行人。但是去互文字册扣着，爱轮回30世。问题是他怎么会知道？因为他关在家里，不出门嘛，他不出门啊，不出门就打坐啊，不做嘛无离开树仔骹，是这样吗？真的，我讲对无？
不错，你求他这两年呢，这两年，所以他什么都知道呢。你看过什么都知道。但如法是爱革除咱的心路，革除心路，你才会自知。两种自知的方式不一样。这样子。但老子的时阵，我出门，你让知影天下事，因为道生一嘛，一生万物嘛，人也是道生一的啊，嘛是道生出来的。那么我的修行程度如果融于天地，就跟天地一样，它一样能够知一切，与天地融合，它一样能够知一切。好，不可以有见天道。我毋免拍开头门，我嘛知影天是行安怎，当时安怎对安怎，伊拢会知影。走去就见。其出弥言，其知弥少。你研究遐文字啦，研究什么话，研究什么话？你研究知影愈少，自信具足一切法。所以讲，愈研究，他讲愈走出外口。你若收到转来，观自在，等到会知影一切。是以圣人不行而知，性情伊免去就知影，免看伊就明白。不必看，不必明白，不必做，他就成。国家会第一态度，那是伊的修心力所为。但是有的人毋是安尼讲哦。这个是后学解释嘛，但是有的人毋是安尼讲，不出问治天下，为什么？伊是拜个节啊。是以圣人不出户治天下，多在圣人是讲皇帝。我伫皇帝内底要出门啊，但是我迄个门面个济啊，要探啥啥，你探啥啥，拢总来考我，伊拢知影。有的人是安尼讲啊，不可以有见天道。同意思。其出弥远，其理弥少。你出去代志，人就无落来报告，当然知影较少。所以你免出门，人拢转来该报告代志。对，有人是这样解释。是以圣人不行而知，伊就免出去，人拢来报告，所以知影。不见儿女，人拢转来报告，所以知影。不为而成，咱拢别人替伊做，所以知影。但安尼计想互你。安尼嘛是一款文人的解释，不为而成嘛，拢你下骹出来甲你做的。所以有两种人解释两种方式，但是前面那一种是我解释的，所以这两种解释，我是偏向说前面那一种解释，因为自信具足一切法，不为而成。这个猴王得一，为天下真。猴王得到一，当然伊的天下就真太平，但是道生一，那一的力量的生化。人得一为圣也是一样，道理是一样。还有下一章。没有了。好，读到剩下5分钟，还要讨论吗？今天的那个要讨论吗？老师刚刚没有注意听的那个什么“其出弥远，其知弥少”。对啊，那里。我们用第一种解释哈，其出弥远，其知弥少。我甲格物共款，格物知识共款。你研究愈侪，研究愈侪，其实知影愈少。记录知识账。往外研究的，其实你知道的很少。革除心物贪嗔痴爱，革除康，无欲望，无其他欲望。正功的时候，它就会生妙理，因为灵性来自于天。与天合于一体的时候，你会知道有事体。敢若不做，伊坐伫树仔骹无走，但是三世一过，伊拢知影。毋是有迄个。家己国啊，什么国？要拍不做的国家，
陆建呢，毋是神通第一，甲佛祖请愿讲，伊甲城内500个壮丁调出去外口，安尼加工要退兵，佛祖讲无。陆建呢怎啊用业法，甲城内500名壮丁放喺钵内底拖出来，出来搁放出来时阵，变成血水、血水。伊倒来问做讲为什么啊？因为因果，较早有去灭人，人怎啊灭来灭做转来？讨报，所以讨报合理啊。但是佛祖为什么会知影讲这条因果？他为什么知道？伊坐伫树仔骹呢，含另外一个天界代志嘛，伊嘛知影。阿弥陀佛啥讲？阿弥陀佛并无来人间示现，无来咱人间世界，但是人间的人哪会知影西方有一个阿弥陀佛？佛祖讲，因为佛祖拢知影，为什么会知影？伊坐伫树仔骹人拢无出去，这懂吗？所以不出户能够知天下。其出名言，伊若出去踅，伊知影，其实知影就济。伊敢知影这个，伊去游过的所在，伊知影的。伊无去的所在，拢毋知。外太空的代志嘛毋知。所以要生佛祖圣，因老母是法官，有立业来要生伊。所以生出来时阵，有一个修行人去皇宫内底去看这个太子，伊看到的时阵跪咧哭。世界佛祖老爸讲，你是哭啥物？伊讲当然伊若大汉的时阵，伊已经死啊。这个已经死啊，伊无法度得到佛祖的迄个国力，迄个证得不到。所以佛他能够成就有所知，他是沉浸在菩提树下孤立六经，障碍了我原本的那个灵体造出来，觉知的造出来，所以他知一切。所以这里讲到的是老子的那个知见，他已经融入在天地里面，不然他没有办法讲这些话。所以他都看天地之相来修行。老子的哲理，这句话有问题吗？其出弥远，其知弥少。你研究下是知识上的知道，知识上的所见，无形的层面你不晓得。好，没问题啊。那我们再唱那个道歌哈。